当时买前面那棵树的时候也是蛮好玩的，当时我第一次看到它的时候也是在一个拍卖会上，好像是去年年底的11月还是12月，我忘记了。当时它是在拍卖会上，但是它没有拍卖的，它是没有参与拍卖会的拍卖。然后我就叫朋友去问了这个多少钱嘛，去问多少钱，然后当时卖家报的价格也蛮贵的，当时他报好像是报几十万日元吧，然后我们觉得贵就没有购买它。然后后边好像是3月还是4月有一场拍卖会，然后就看到一棵树，然后价格比较便宜，然后就买下来了。买下来之后还挺开心的，毕竟价格很合适嘛。然后当时把这棵买下来的时候就感觉很熟悉嘛，很熟悉的话我就对比一下去年十二月份的照片，然后就感觉哎好像是同一棵，然后照片仔细一看，哇还真的是同一棵，就感觉挺有缘分的吧。就是这样子兜兜转转几个月后还是被我给买下来的。虽然说树不是很好，这种的话就是不是那种什么很厉害的那种树，但是个人喜欢最重要，你们说是不是？